大家好，这是新疆的张哥，回乌鲁木齐经过平凉。昨天晚上他驻车在小区里边，晚上过来小区车位比较紧张，他停在靠墙那边。早晨让他把车挪一下。哎呀，张哥这手艺，准备一把入库啊！好，可以了。现在我们3个人去吃个羊肉泡馍，小电动车也拿下来了，让张哥骑。那就张哥，咱们走。你骑这个？我骑这个啊。好嘞。好，我俩骑大的，走。哎呀，你还没骑过这个车呢。你是在西安市区的到处狂奔骑这个吗？对，这车跑得还快点。在家的骑的。啊，这个车可以折叠。还是带张哥吃我们经常吃的这一家。张哥，你吃过平凉的羊肉泡没有？上次是咱们吃烤肉嘛，请我吃烤肉。这个咋锁的？这个你把钥匙把这个解下来。啊，羊肉泡是早餐。早餐。啊，你吃个肥瘦吧。可以。 2个肥瘦，你吃个瘦的小碗，再加上2个饼子，3个啊。加上2个饼子，多少钱？95。微信收款9一个肥瘦不要封条，那个小碗牛肉不要香菜，2个肥瘦也稍微偏瘦一点啊。来，坐。哦，馍是自己泡是吧？对。哦，不是他放了，他自己泡了。对。哎，这个和别人不一样。这是辣椒酱，你放辣椒的话，放这个好吃。这个香不辣。哎，你那个无人机你咋拍的？就是车组的无人机在拍的。有那个跟拍功能吗？把无人机放上天以后，在屏幕上把车的轮廓框出来，它会自动识别。你看一看周围的树有多高，比如说树是15米，那你就无人机调到20米的高度，把距离调好，然后按着开始，你车开上走就行了。多码速度？它是最快可以每秒飞到15到18米之间，有时候分速影响。它可能飞得快点或者飞得慢点，你算嘛，每秒钟是15米的话，车速可能差不多就是个40吧，时速40吧。我也放点辣椒，你再来点。我够了，放了辣椒。哎呀，从这房车的自媒体博主，永远对我印象最大就是一个是浩东，一个是浩哥。浩哥现在吸黄现在。陪读去了，外国陪读去了。和老江的事情一下就塌掉了。哎呀，太遗憾了。现在我们带着张哥去买点牛肉，平凉的牛肉好，张哥想给家里烧一些。哎呀，走，先过马路。哎，这羊肉泡吃的真舒服，汤喝了真爽。平凉其他的东西也好吃，但是你不一定吃得惯。就这个羊肉泡馍，这个吃起来还大家都能接受。超市的牛肉它是分成块的，分好的，就是你要瘦的就特别瘦，适合吃火锅。这个是鲜肉。鲜肉切不了是吧？鲜肉你稍微冻一下，冰箱里稍微冻一下，然后用比较锋利的刀。也能切出来那种效果。哦，那还是买新鲜的好嘛，是吧？那买个新鲜的算了。这2天牛肉多少钱嘛？41块8。啊？41块8。哎，这2天牛肉不是便宜了？又涨价了。前段时间30多。对，自己冻冰箱里面自己切算了。我每次就买这种。
哎，这个飞的少，把这个拿上。那就拿这个。这块和这块看起来都好着呢。这是一块肉切下来的。这是一块肉。看拿一块还是拿2块？一块。那就把这块拿。买完肉回到小区了，咱们来看一下张哥的这个新冰箱是个啥样子。这是你的专利啊！哎呀，看着很亲切，很熟悉。张哥给他又做了一个这样的储物格。哎，我想太有点难看了，我想它弄个帘子把它荡一下子，能好看一点。看一下张哥新买的车载移动冰箱，冰虎的，从哪边打开？这儿。就是顺着开。哎，这咋掰不开呢？你再使劲掰吗？哦。那这个冷冻仓也可以呀。够了。带一个便携的。比这个冰箱里面空间大多了。张哥这儿放了这么多的水。你要是不带这些水的话，放到里边啊，可以放进去吗？你这个长度你量了没有？长度不行，长度不够。应该够，你把座位稍微往后放一点，往后调一点，应该够。你只能放个位置，我看。这是张哥接的山泉水，要带回去。分成3、4份。一次拿1份。你这个这是冷压器。对。这还有遥控器吗？没遥控器吧？这是跟手机相连是吧？它这个手机连在一起的。我把这个插上啊。开关设计太好了，刚好在这儿。哎，没开逆变器。对。逆变器先打开，没电。底下是大逆变器。这个不行，你插到小逆变器上吧。哪有小逆变器？上边啊。插上是吧？上面那个。对。插小的上面省电嘛。对。有电了。22度。设置一个零下，一般冻肉都在零下10度以下。零下10度吧。现在是22度。这个冰箱制冷还是挺快的。刚打开的时候是22度。现在5分钟过去，降低了3度。冰壶还是不错我看我以前也看过这一款，口碑还是可以。摸起来这儿有很冰，有了。可以。回到新疆去了，如果去的话给我联系啊。好。今天张哥还有事儿，就先走了，回乌鲁木齐。这边停了一个大车，可能拐不过去，从这边走。张哥，在这掉头，吧，这儿有一个电线呢。这不是这儿有个电线呢？你在这儿掉头，还是从这儿出去吧。哎呀，走了。哎，好，能过，慢点啊。